大家好，我们来看选修生物一细胞与遗传。那么这一段的话呢，我们看到的是遗传。我们已经知道了孟德尔说的遗传法则，也有科学家提出了基因位于染色体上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继续再找，因为染色体有蛋白质跟 DNA 共同构成，那遗传物质到底是蛋白质还是 DNA 呢？虽然我们在高一的时候已经学过了，但是我们还是来谈这一段确认 DNA 为遗传物质的研究历程。那如同我们刚跟大家说的，在上一段的影片当中，我们已经讲了整个遗传的染色体学说，或叫做染色体遗传学说。那慢慢的聚焦在生殖细胞，慢慢的聚焦在卵跟精子，聚焦在精子的细胞核内，聚焦在细胞核内的染色体上。那但是呢，接下来我们还是很好奇，就是染色体平常是以染色质的形式存在，而染色质是由 DNA 跟蛋白质所共同构成，那遗传物质到底是 DNA 还是蛋白质？那当然我们这已经是选修生物一了，大家在高一生物的时候就已经知道了核酸是遗传物质，主要是 DNA 是遗传物质。但是我们在选修生物一，我们来谈一段这边的科学发展的历程。所以呢，依序就会有这三个重要的实验，包含是格里夫兹的肺炎链球菌的实验，另外的话就是艾佛瑞他跟着格里夫兹的实验继续往下做，然后呢想要找出格里夫兹他认为肺炎链球菌会转型，到底引起转型的物质是什么。接下来的话就是费雪跟蔡斯利用噬菌体，然后呢到最后尘埃落定了，证明遗传物质是 DNA。 那当然我们如果拉一个时间轴来看的话呢，其实这有很多的科学家在其中有很多的贡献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格里夫兹等一下会谈到他的部分，那另外的话呢，艾佛瑞等一下我们也会谈到，那慢慢的已经聚焦在 DNA 上面了，但是呢那个时候还没有精确的知道遗传物质到底是 DNA 还是蛋白质。那但是呢，接下来查加夫提出了含氮碱基的配对法则，也就是嘌呤会跟嘧啶配对，腺嘌呤会跟胸腺嘧啶配对，鸟粪嘌呤会跟胞嘧啶配对，然后接下来就是这边费雪跟蔡斯，或者有人叫做赫西跟蔡斯，他们就用了噬菌体的实验，然后用放射性同位素的标记，就确定了遗传物质是 DNA。接下来的话，大家就努力想要解构出 DNA 的这个结构到底是怎么样。后来的话，当然就是有弗兰克林拍的 X 光绕射的 DNA 照片，在1953年，华生克利克提出了 DNA 的双螺旋的模型啊。那当然有一些东西我们已经知道了，但是我们来谈这一段，就是格里夫兹、艾佛瑞、赫雪跟蔡斯、费雪跟蔡斯啊、赫西跟蔡斯，我们来谈一下这一段，就是呢确认 DNA 为遗传物质的研究历程，先从格里夫兹的开始讲起。那他那个时候的话呢，当然就有苦了这些老鼠了，他就发现了老鼠会生一种病，那这种病的病原体呢是肺炎链球菌。那有一段时间有的课本是写肺炎双球菌所以呢有时候我们看图的话，他们有时候还是习惯的话，细菌会两两在一起所以呢两两在一起才会叫双球菌，如果叫链球菌应该会排成一长条，像项链像链状的才是会叫链球菌不过没有关系，我们来看一下格里夫兹的实验。他就发现呢肺炎链球菌是一种病原体，会让老鼠生病。那但是呢他研究之后发现呢，肺炎链球菌可以被分成两种，一种叫做 S 型，一种叫做 R 型。那么一种的话有致病力，或者是说会致死，会导致老鼠死亡。那另外一种的话就没有致病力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来看这边的话就是有活的 R 型菌。那我们如果呢想办法让这个老鼠暴露在这个活的 R 型菌当中，然后呢结果老鼠没事，然后呢身体里面也没有分离出活的 R 型菌，那当然就表示老鼠的免疫系统能够把这个 R 型菌给处理掉，所以它自己也不会生病。那但是如果是活的 S 型菌，你让这个老鼠暴露在受这个活的 S 型菌的感染之后，老鼠会死掉，然后呢你在老鼠的体内会分离出活的 S 型菌。当然你也可以把它想象成老鼠的免疫系统没有办法去阻挡，所以呢就使得 S 型菌在体内，然后到最后它生理失衡，到最后没有办法它就死掉了，然后 S 型菌的话可以在老鼠的体内被验出。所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，那一样都是肺炎链球菌，为什么有的有致病力有的没有致病力呢？而且为什么有的叫 S 型有的叫 R 型呢？这个 S 跟 R 到底分别是什么意思啊？然
那科学家在研究细菌的时候呢，会让细菌培养在培养皿上面，那你就是让细菌在上面，然后我们想办法让每个细菌都分得很散。那如果能够把一个一个细菌分散的话，然后它在这个地方，因为这个是固态的培养基，它就是洋菜胶或者像果冻一样，然后它在这一边的话有足够的水分，但是水不至于多到让它可以游走，所以呢，它就会在这边不断的分裂，然后一大堆的细菌就会堆叠出来。那一只细菌很小，我们肉眼看不见，可是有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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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的细菌堆叠出来，所以我们看到一个一个，这个叫做菌落。这个一般来说是一只细菌不断的分裂来的，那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菌落的这个形状、质地、大小、颜色，能够把细菌做简单的分类。所以呢，它明明是一大团的细菌长出来的，可是它的大小、形状、颜色、色泽、质地就可以当作分类的基本。那他们就发现，这些浊菌把它们涂布在这个培养皿上面的时候，在培养基上面的时候，它们长出来的菌落呢，可以分成两种，有一种看起来比较质地光滑，另外一种他们觉得质地看起来比较粗糙，所以光滑就用了 smooth， 就叫做 S 型菌；粗糙就用了 rough， 就叫做 R 型菌。那原来呢，就是 S 型菌，也就是菌落，请记得是菌落，不是细菌本身。是在固态培养基上面长出来的菌落，那它是光滑型的菌落跟粗糙型的菌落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知道了，原来 S 跟 R 是它的菌落，到底是光滑、是平滑还是粗糙来做区分的。那为什么它这个菌落的光滑、粗糙跟它致病力的无有关呢？哦，就仔细研究发现 ，S 型菌之所以有致病力，是因为它有荚膜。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之前讲细胞，谈到原核细胞的时候，谈一下整个原核细胞，它有细胞膜、细胞壁，但偶尔有时候细胞壁外还会有东西，可能是突出去的鞭毛，可能是一些多糖类在细胞壁外面，而那些在细胞壁外面的多糖类，我们把它称为荚膜。所以为什么 S 型菌会有致病力，主要就是因为它的荚膜会让它的免疫系统没办法有效的去辨认它，去吞噬它。所以呢，到最后老鼠就会死亡。而这个没有荚膜的，没有荚，这个就是我们看到他用这个示意图，这个是照片啊。然后呢，没有荚膜的，没想到他到了老鼠体内，免疫系统就会辨认它，把它吞光，所以呢，老鼠就不会生病。因此，我们现在知道了，格里夫兹他在研究老鼠生病的过程当中，他发现了这一种病原体叫肺炎链球菌。而肺炎链球菌培养在培养皿之后，发现它长出来的菌落有分成两种，而这两种不同菌落的细菌，没想到一种会让老鼠死掉，另外一种不会让老鼠死掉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格里夫兹又做了进一步的实验，这个也蛮有趣的，不知道他怎么想到要做这样的实验。他呢就把我们刚刚讲的这个，就是活的有荚膜的，也就是 S 型菌啊，然后呢，把它打到老鼠的体内，老鼠就死掉。这个是我们刚说过的，只是换一个版本的图。这个版本的图还蛮卡通的，不过我觉得它很有趣。它的老鼠没有画胡须，看起来好像怪怪的啊。好，我们不管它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这个就是 S 型菌啊，活 S 打进去，老鼠死掉。那么这个是 R 型菌，活 R 打进去，老鼠活啊。这个跟刚刚讲的一样。来，接下来格里夫兹做了什么？格里夫兹的话呢，就用热把这个细菌杀死啊，所以他就用热把细菌杀死。所以刚刚热的话是 S 型菌，活 S 打进去，老鼠死掉了。那你用热把这个 S 型菌杀死之后，死 S 打到老鼠里面去，老鼠就没事。这应该很好懂嘛，因为病原体已经被杀死了，你把它打到老鼠体内，老鼠也没事啊，对不对？结果没想到格里夫兹做了一个蛮特别的实验。他就刚刚不是说吗，你把活 R 打进去，老鼠也会活，你把死 S 打进去，老鼠也会活啊。他不知道为什么他竟然把死 S 跟活 R 把它混在一起，然后一起打给老鼠。来，再来一次哦，他把活 R 打到老鼠体内，老鼠没事，他把死 S 打到老鼠体内，老鼠也没事。可是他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想到，他把死 S 跟活 R 混在一起之后，打到老鼠体内，老鼠死掉了，而且从老鼠的体内发现了活 S， 活的有荚膜的肺炎链球菌。哎，那这个就很奇怪啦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只有两种可能，这里明明打进来的是死 S 跟活 R， 只有这边却出现了活 S， 所以只有两种可能，一种就是死 S 复活，那他马上就认为不是这样子。
另外一种就是活 R 变成活 S。可是我之前做实验活 R 好端端的不会变成活 S 啊，所以他认为这个活 R 为什么会变成活 S， 然后导致老鼠死亡呢？就是因为我跟死 S 混在一起之后打到老鼠体内。因此呢，格里夫斯就认为这个奇奇怪怪的现象，他认为是因为死 S 里面有某种物质能够让活 R 转变成活 S。这听起来有点诡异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重点就在于这个活 S 到底是怎么来的。所以我们就讲，原来死 S 有某种物质，然后呢，能够让活 R 变成活 S。那个时候就有人有一种感觉，这一种让活 R 变成活 S 的东西，是不是就是肺炎链球菌的遗传物质？也就是死 S 有某种东西能够让活 R 变成活 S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格里夫兹就把这个现象叫做 transform， 他就认为活 R 它会经由接触到死 S 的某种物质之后，它就会从活 R 转型成活 S。 那格里夫兹的实验就做到这里，他就是证明了肺炎链球菌有 S 型菌跟 R 型菌，而死掉的 S 型菌有某种物质能够让活 R 转型变成活 S。 科学家有些人在这边他就有一个敏感度，他觉得那么这个死 S 里面的某种物质，这个死 S 里面的转型物质可能就是遗传物质哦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接下来的实验，就由艾佛瑞啊，或者版本叫做亚弗利啊，叫做亚佛里，然后他就接着做接下来的实验，到底是什么东西让活 R 会 transform？ 到底是什么东西让活 R 会转型成活 S， 然后使得老鼠生病死掉呢？那个时候啊，大概就有一点点概念，大概知道它可能会是蛋白质，不然就是核酸，对不对？那个时候的话，遗传物质大概也就是蛋白质，就是核酸。所以呢，他就把死 S， 我们刚刚不是说嘛，格里夫兹他是把活 R 跟死 S 放在一起，他就把这个死 S 菌的萃取液，然后呢，他就分别用酵素去破坏。当然，我们现在认为这个会引起这个活 R 转型的东西，有可能就是遗传物质，那么有可能就是蛋白质或是核酸。所以呢，我这边就分别用蛋白酶去把蛋白质破坏，用 RNA 酶去把 RNA 破坏，用 DNA 酶去把 DNA 破坏。所以我就看看我原本是不是用死 S 加活 R， 但是我现在死 S 要加上活 R 之前，我先把它的蛋白质破坏，把它的 RNA 破坏，把它的 DNA 破坏。结果没想到，我今天如果破坏蛋白质，它还是一样会转型，变得有活 S 出来。然后呢，我把 RNA 破坏，它还是会转型有活 S 出来。唯独当我把 DNA 破坏，我加了 DNA 水解酶把 DNA 破坏之后，没有办法让活 R 转型变成活 S。所以我们把刚刚讲的结论用文字再写一次。所以呢，只有加入 DNA 水解酶的组别，没有出现有致病力的菌种，也就是没有让活 R 变成活 S。那么那一些呢，蛋白酶你把蛋白质分解掉了， RNA 酶你把 RNA 给分解掉了，它都还是会转型，唯独有把 DNA 给分解掉，你加了 DNA 水解酶的，它没有办法转型。所以他们就认为让活 R 转型成活 S 的物质应该就是 DNA， 而且他们也进一步认为细菌的遗传物质应该是 DNA。 那但是呢，到这一边的话，科学家还是有人将信将疑的，还是不是很确定这样子到底是不是对。所以接下来就是最后一个实验，这个实验做完之后大家应该都没有问题了。所以这个实验的话呢，也就是利用噬菌体来做实验。好，那我们以前在这个高一生物的部分到后面演化的部分，我有跟大家补充有关病毒。那在全球生物三，我们讲免疫讲病原体的时候，我们也跟大家谈了一下病毒。那么所谓的噬菌体，它是一种病毒，它是一种细菌病毒，它是专门以细菌为感染对象的病毒。那这个时候最常用的细菌是大肠杆菌，最常用来会感染大肠杆菌的噬菌体是 T2， 就是 T2 Fudge， 就是 T2 噬菌体。那这个就是个编号而已，大家就知道就好，没关系。那我们很快帮大家复习一下病毒啊。那一般来说，病毒呢就是由蛋白质构成的外壳，还有由核酸构成的核心所构成。而一般来说，噬菌体都是属于 DNA 病毒，因此呢，噬菌体就变成是一个绝佳的研究样本。
为什么？因为它的成分跟染色体一样。我们不是说基因位于染色体上，而染色体是由 DNA 跟蛋白质所共同构成吗？噬菌体也是一样，噬菌体就是由蛋白质然后当作外壳， DNA 当作核心，所以噬菌体也是由蛋白质跟 DNA 所构成的。所以我们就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噬菌体的模样，对不对？那当然这个挡住了，我们看最主要的也就是什么？最主要的就是里面，这里面的核酸是 DNA。 所以呢，科学家就发现了，当噬菌体感染了细菌之后，会利用细菌当作工厂做出更多的噬菌体来。所以就表示，当噬菌体感染了细菌之后，噬菌体会把它的遗传物质打到细胞里面去。这个时候呢，细菌有了噬菌体的遗传物质，才能够做出更多的噬菌体来。所以科学家就进一步很好奇，想要知道，哎，那当噬菌体感染细菌的时候，那打到细菌里面的是噬菌体的 DNA 还是噬菌体的蛋白质呢？只要把这个搞清楚，是不是就知道噬菌体的遗传物质是什么？因为噬菌体把这个东西打到细菌体内之后，细菌可以借由这个东西来做出更多的噬菌体来，因此他们就要解决这个问题。那我要怎么样知道呢？因为细菌很小，噬菌体更小啊，所以那个时候的科技发展，就是大家就开始还蛮喜欢用放射性同位素来做标记啊。所以我们就来看这个实验的话呢，就是我们讲到的费雪跟蔡斯啊，那有的版本是翻成赫西跟缺失，没关系，他们呢就要知道蛋白质 DNA 它们的分子，它们有哪些元素所构成。大家都有碳、氢、氧、氮，但是呢，蛋白质有硫而没有磷， DNA 有磷而没有硫，所以他们就分别用放射性同位素，他们就用硫35然后呢来标蛋白质，然后就用磷32来标 DNA， 然后接下来呢再把这个标记的噬菌体去感染大肠杆菌，然后接下来看哪里有放射性，我就知道哪个东西被打到细菌里面去。好，那这样讲可能太快，来再来一次哦。所以呢，这个实验是分别的哦，我一次只标一种，像这一组的话呢，我就是用硫35来标蛋白质，那么这一组的话呢，我就是用032来标 DNA， 接下来让他们去感染细菌，然后我们看看到底是打到大肠杆菌里面，打到细菌里面的是什么。因为如果说我用放射性同位素标蛋白质，如果它打进去的是蛋白质，那这个放射性是不是可以在细菌里面找到？那如果说我用032来标 DNA， 如果噬菌体感染细菌之后打进去的是 DNA 而不是蛋白质的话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在大肠杆菌里面找到这个放射性的物质？所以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哦。好，来接下来的话没关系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不同版本哦。所以呢，这个实验分别我用一组哈，我是用硫35来标蛋白质，另外一组我是用032来标 DNA， 然后呢分别让他们去感染大肠杆菌，然后呢当然这个没有照比例化了哦，如果大肠杆菌这么大的话，噬菌体不会这么大，噬菌体会更小。好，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就来看到，当他们感染了之后，然后呢这个是不是噬菌体？噬菌体不会游泳哦，你不要看它这样好像会飞会跑，它不会。那你也可以说是水流，或者是大肠杆菌游泳经过，然后它就碰到，它接下来就会感染进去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还不是很精确的知道，当然大家如果跟我刚刚前面讲的这个病毒，特别是在免疫那一段的话，我们有讲一下病毒的生活史，大家也知道感染进去的是 DNA 啦，是遗传物质。那不过那个是后见之明，这个是科学家在刚开始启蒙，刚开始要告诉我们遗传物质是 DNA 还是蛋白质的时候，我们并不知道噬菌体感染细菌之后打进去的是什么。所以呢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让噬菌体跟大肠杆菌放在一起一段时间，那么噬菌体可能就会感染了大肠杆菌，接下来就用果汁机搅拌，就是要让附着在外面的这个噬菌体被拉开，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再去离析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知道，因为细菌比较重会在下面，然后呢外面的液体比较轻会在上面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去看它的放射性在哪里。结果呢我们就发现了，当我们用硫35来标蛋白质的时候，这一些放射性的东西并没有进到细菌内，而是在这个液体当中。为什么？因为拿去离析之后，细菌比较重会沉在下面，下面没有放射性，上面的液体才有放射性。
当我们如果用032来标 DNA 的时候，我们去离心之后发现下面的有放射性，因为细菌比较重在下面，就表示什么？表示噬菌体感染了大肠杆菌之后，打到大肠杆菌里面去的是 DNA。所以噬菌体里面有032有放射性的 DNA 才会进到大肠杆菌体内，才会在离心之后是在下面的部分。因此呢，就能够证明了到底遗传物质是什么。来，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，我们用图再跟大家讲一遍。所以呢，细菌比较重在下面，其他的东西比较轻在上面。如果我是标在蛋白质上的话，那只有这个悬浮液含有放射性，而细菌是没有放射性的。那但是如果我们用032来标 DNA 的话，我们就会发现，哎，这下面的东西是有放射性的。原来噬菌体感染了细菌之后，它的蛋白质外壳不会进去，只有核酸会打到细菌里面去。好，来，没关系，我们来跟大家说，这个换另外一个版本的图，我们再来看一次。那这个版本就比较图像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刚刚就讲了，就是用635来标蛋白质，然后我们用032来标 DNA。如果我们标的是蛋白质的话，结果我们发现上清液当中才有放射性，就表示这个放射性的蛋白质没有进到细菌内。那但是如果我们是用032来标 DNA， 我们就会发现沉淀物，也就是大肠杆菌，会有放射性，因为噬菌体的 DNA 被打到大肠杆菌里面去了。好，所以呢，经过这样子的实验之后呢，就能够证明了噬菌体 T2 的遗传物质是 DNA 而不是蛋白质。所以在感染细菌的过程当中，打到细菌体内的是 DNA， 那打进去的这个东西的话呢，就能够让大肠杆菌看着这一个分子做出新的噬菌体来。因此到这边尘埃落定了，大家就认为没错，就是这样子，遗传物质就是 DNA。 那或者说这样话太快了，慢了一点讲，也就是说噬菌体的遗传物质是 DNA。 后来的其他科学家也陆续证明了其他生物的遗传物质也都是 DNA。 那到这边为止的话，应该就没有问题了，遗传物质就是 DNA 了。好啦，接下来的问题是什么？当我们已经确定了遗传物质是 DNA 了，那接下来 DNA 的化学结构是怎么样，它的分子模型是什么样，然后呢，如何在细胞分裂前遗传物质复制的时候 DNA 是怎么复制的？ DNA 上面有基因，那但是呢， DNA 平常在细胞核内，它又是怎么样决定性状呢？这就是科学家接下来要解决的问题了。